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鱼儿 AI 学院。你们知道吗？现在有这样一个频道，特别的受欢迎。那么呢，这个频道呢，主要经营一个音乐的，还有这样的频道啊，都是一个 Lo-Fi 音乐频道。那么这样的视频呢，制作并不难。今天呢，小鱼儿就来教大家如何制作这样一个音乐频道，治愈风景的一个音乐频道。那么这里的每一步都非常的关键啊。如果想要学做视频的朋友呢，记得一定要把这个视频看到最后啊，给这个视频呢点一个赞。那么这个视频呢非常适合我们的新手朋友们做啊，因为它制作起来非常非常的简单。那这里呢，我只需要使用三个工具呢，就能制作出来一个这样的视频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开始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知道为什么现在这样的一个音乐频道了这么受欢迎。如果我们对音乐频道一概不了解的话，那在这里呢还是要用到我们的第一款 APP 啊，就是我们的一个 ChatGPT。 我就直接问他为什么 Lo-Fi Music 是什么，有什么作用，为什么这种频道在 YouTuber 上面很受欢迎。那我们首先要了解它为什么受欢迎，我们才能知道它的一个底层逻辑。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 GPT 呢，它告诉我们 Lo-Fi Music 呢是一个低，是指低保真音乐，是一种特殊的音乐风格啊，通常采用简单的节奏、舒缓的旋律和放松的音色。那么这种音乐风格以其轻柔迷人的特点呢而受的欢迎。简单的说呢，这种音乐呢它就是一个很解压的一个视频啊，很治愈的一个音乐视频。那它的作用主要包含，你看，放松和缓解压力，提升工作效率，营造温馨气氛。还有一个呢，他告诉我们在 YouTuber 上面 Lo-Fi 音乐频道之所以受欢迎，主要有以下几个原因。第一，大众喜欢。第二，背景音乐需求啊。我们知道现在人工作压力大，很多人在工作学习放松的时候呢，都需要一个音乐来增添一个气氛，那么这个 Lo-Fi 音乐呢正好就满足了这一需求。再经过一个网络的一个传播呢， Lo-Fi 音乐呢就让更多的人呢了解了这个 Lo-Fi 音乐，从而呢就增加了受欢迎程度。那这里呢，Lo-Fi 音乐一般情况下都是一个静止的图片啊，也有它里面会带一点微微的动画，再搭配一个音乐就 OK 了啊。我这里呢就直接让 GPT 呢帮我生成了一个美丽风景的一个图片。那我也给了它一个主题啊，一个风景美丽的小山村，远处是青山绿水白云啊，青山绿树，前面有几间房子啊。我给它的画面感觉就是后面是青山绿水，前面是房子，房子呢外面还有花花草草。那 GPT 呢他就帮我把这个完整的补充了一下这个场景画面，我让他给我翻译成一个英语。这里呢我生成了几个白天的一个场景，我又让他帮我描述三个夜晚的一个画面场景，把白云呢改成一个星星。那同样呢他又帮我生成了几个夜晚的一个风景。我们制作一个风景图片啊，很多人对于我们新手小白来说呢，我们根本就不知道用什么风格，那这里同样都不是问题啊。我们直接问 GPT， 那风景图来用什么风格比较好？这里他告诉我们，选择适合的风景图风格呢，取决于你想要传达的感情和目的。那以下是常见的几种风格：第一，写实风格；第二，水彩风格；第三，油画风格；第四，抽象风格。那最后我就选择了一个抽象风格，我把它加在每一个提示词的后面。接下来的一步呢就是一个制作图片老规矩啊，就是绘图了。这里呢因为有了一个英文描述，我们直接复制粘贴就可以了。这里呢大家看情况啊，你如果说想用一个免费的呢，你就用一个 Leonardo。 那我这里呢用 Leonardo 生成了几张，那我同时又用 Midjourney 生成了几张。先给大家看一下 Leonardo 生成的，最后呢我是选择了一个 Midjourney 生成的，这个是 Leonardo 生成的这里我个人感觉这个画面看起来很模糊，细节也少了很多，感觉不是特别的好。那这里再给大家看一下我用迷津里生成的，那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一次性生成出来的一个结果，放大给大家看一下。迷津里真的是能把我们想到的都能描述进去啊，都能生成这样的一个画面。可以看一下，有山，有小房子，有花草。看一下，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晚上的一个风景，我觉得这张特别的美啊，还有一个晚霞，房子里面还有一个灯光，这个是一个傍晚时候的一个风景。那这个呢是一个夜晚的风景，你看有灯光。这张给大家看一下，我最喜欢这张，非常的不错。那么呢我们就把它全部保存。那我们的图片有了，接下来我们需要一个音乐。这里音乐呢同样给大家推荐
推荐两款啊，可以制作 AI 音乐的，制作一个没有版权的 AI 音乐。那一个呢是这个 Setful， 直接用我们的一个谷歌邮箱登录进来，那就会来到这样一个画面啊，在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 Lo-Fi， 它这里呢就会给我们这几个选择。那么呢这里这个呢是需要订阅啊我们才能使用的，我们就使用一个免费的啊，这里有两个免费的可以供我们选择，我们点一下啊，我们可以试听一下，如果你觉得可以的话就可以点击这样一个下载按钮。那在这里呢它还需要我们一个电子邮箱。另外一个呢我推荐大家用这个 Wubert 啊，也是一个生成音乐的一个 APP。 如果我们不知道生成一个什么音乐的话，这里我们要记得我们要利用 AI 工具啊，不要自己冥思苦想。那这里我们用 GPT 啊，让它告诉我，我们直接问他一个风景治愈视频呢需要搭配什么 BGM， 他给我们提出来了五个点啊，钢琴音乐、吉他音乐。那这里太长了，我就直接让他简洁明了给我总结一个中英文对照版本回复，还是太长了，我让他总结成一个点。那我们就直接把这个哈、啊、给他粘贴到 Wubert 啊，在这里你看输入一个提示或上传图片，我们就给他一个提示。那这里时间呢我们就选这个30秒，点击这个生成。那这里制作一个无版权的音乐呢，也是为了避免后期影响我们的一个收益啊，我们所以需要一个无版权的一个音乐。那么这里生成好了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点击的一个下载按钮就可以了，图片有了，我们的音乐也有了。那接下来呢就到了我们的最后一步啊，用把我们的音乐和我们的图片结合起来。这里我们点击剪映，点击开始创作，导入我们刚才的一个图片，我们把图片拖下来。那如果在这里呢，第一呢我们可以直接图片加一个音乐，但是呢我们要还为了提高我们视频的一个播放量，我们还是给它添加一点的动图，也非常的简单哈，我们直接点这个特效。那这里面可以星夜可以看到，我们把它拖下来放到里面，我们看一下啊，可以看到明显有星星在动了。那么我们拖进来就可以了，就能达到一个带一点动画的一个效果。那这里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还不够长，那我们还可以拉长一点给它，比如说你要多长都可以。那视频呢基本上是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就是添加一个音乐，这里呢直接导入我们做好的一个音乐。这里呢我们还可以调整一下这个音乐的大小，我们把它稍微小声一点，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效果，还是不错哦。这里呢视频的长短大家可以把它拉长啊，视频长短我们可以调整，把多余的音乐给它剪切掉。这里我们点导出视频，点击导出就 OK 了。那接下来呢就非常的简单了，那就是一个上传视频。朋友们你们学会了吗？赶紧去试试吧。那这里我也会把用到的一些工具呢放在下面描述栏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哦。